大家好，我是亚历克斯伊扎特，为您带来 Liprit 网站上昨日发布的行业新闻播报。国际支付业务提供商、风险管理公司以及 IT 在线解决方案提供者 SafeCharge 日前宣布其收入增长高达 7.7%。 在公布其显著看涨财务报表之后，该公司股价达到历史新高，早盘期间上涨 4.34%， 达到2.25英镑一股。SafeCharge 公司一系列令人兴奋的项目来确保其本身持续增长，该公司将会继续投资和扩大其支付技术的发展。日本国家消费者事务中心日前对接受海外提供商二元期权服务的客户发出警告，许多汇报的案件都涉及积极的营销，如巨额奖金和支付的承诺。该部门强调，虽然经纪商在非日本管辖区得到注册和许可，但尚需日本金融厅 JFSA 的批准。要看这个经纪商是否在日本注册，并得到金融业务开展特许，可以到 JFSA 的指定网站访问相关页面。虽然日本对二元期权监管更为严格，很多经纪商不惜违规来争取该国的交易者资源。相比较2014年1月份对二元期权案件投诉量的5件，2014年7月总量已经飙升至178件。加利福尼亚全球支付和风险管理解决方案非银行提供商 AFEX 昨天宣布收购 GFX Partner 公司。此次战略收购将加强其在加拿大市场以及整个北美市场的公司地位，这也紧随着今年早些时候总部同样设立于多伦多支付和外汇业务提供商詹姆逊银行的收购案。 GFX 现在客户将会加入 AFEX 的业务体系，该公司在美国、英国、欧洲、中东、亚洲和澳大利亚都有着颇强的业务基础。本次节目就到这里，更多精彩敬请关注杜高斯贝电视，再见。